来这是中华秀水，有2个12岁小女生要过大路，嫌迄个斑马线伤远，办大行，就直接跨过大路顶的中央分隔岛。结果其中一个小女生去乌多摆弄到，甲骑士做伙飞出去，加在2个人拢无性命危险。也毋过这车祸发生的瞬间，是互人看到心惊胆吓。 2个查囡仔下过安全岛，看一边啊，就直接行过大路，结果其中一个人当场去一个乌多摆弄到。查囡仔含骑车的人就会飞出去，伫咧涂骹袂顶袂动，伊朋友和民众惊吓，赶紧叫救护车。救护人员看因的伤势，加在拢无性命危险。躺在那个路边这样子，然后腿上有约10公分的撕裂伤，疑似就也是擦伤这样子。 这是中华秀水江水路，警察调查当时有3个查囡仔要过大路，其中一个人照规定行到30公尺外斑马线要过大路，不过这2个人感觉受过远，就直接下过安全岛，结果互弄着伤，而且尾啊还阁互罚钱。擅自穿越车道依道路交通处罚条例78条1项3款，可处以500元的。 警察讲，骑车民众经过酒测无啉酒，若当时敢有超速，会阁继续调查。嘛，呼吁民众要过大路，一定拢要照规定行斑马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